我们就是转了线上课，不然我还上不了，太远了，实在是。我们之前没有戴口罩，那个小朋友。主要是太远了，我坐个地铁他妈2小时，对，杀人吧！好倒霉哟，太倒霉了那个。嘿嘿，哎呀，他呼噜呼噜的，喜欢你。没呢，还在睡呢，那可不还在睡呢，他哪有那么快醒？